我今天就要挑战这个 mega 梅哥头。我这样子应该败，我赌他打不败我啊！我直接冲啊！他不会很强的，真的是哎，怕他干什么啊？够了！哎，过来啊，臭阿逼！过来啊，你怎么就过来？我操！美兔，等一下！我被你他妈！好意思。